偏乡孩童课后生活怎么过？儿童福利联盟公布一份调查报告，具体呈现偏乡弱势学童在课后生活照顾和学习上的困境。调查报告里面，我们看到其实有70%的这个老师呢，都表示他们其实是需要经常的去补充，家庭的一个不足的功能。有20%的孩子，他们其实一天是需要有2餐都是靠学校来供给的哈。那除此之外呢，哈，就是有70%。左右的小孩呢，他们可能在课后其实非常依赖学校的这个课后辅导的活动或者是社团的活动。儿盟指出，教育对偏乡孩子是非常重要的部分，但对一些偏乡弱势家长来说，为了养活家庭已经分身乏术，常难以顾及孩子。第一线教育人员也表示，偏乡弱势孩童多数只能依靠学校老师正规上课之外，还包括课后陪读、社团活动都得依赖学校。因为就算回家，他们回到家之后，就是可能没有人看，或者是说没有人指导他功课，那可能连晚餐也是有没有着落，这样子都需要学校来帮忙。好在学校的努力对孩子带来正面的影响，功课会比较好，然后有问题都可以问老师或同学。偏乡教育资源缺乏，调查报告发现近70%偏乡孩子是喜欢参加社区或是学校办的课后辅导，这成为偏乡孩子的依靠。儿盟和中信慈善基金会号召民众一起支持偏乡小朋友的教育。原视新闻 Mulas 吴溜台北市采访报道。